一，点火。我的目标唯一，中国人去，你只要中国人去，这就是我的目标。我一定比前人做得好。第二，我总有几样东西别人没做过，而且是你重要的。2004年，中国正式开展月球探测工程，并命名为嫦娥工程。第一步叫做无人月球探测，无人里头又分成绕、落、回三期，这是没有人上去的。第二，载人登月，建设月球基地。第三，充分利用月球的资源人员，为人类造福。从嫦娥一号到嫦娥五号，中国的探月工程书写了世界航天发展的惊鸿之笔。2007年10月24日，我国首颗绕月人造卫星嫦娥一号发射成功，主要用于获取月球表面三维影像，分析月球表面有关物质元素的分布特点，探测月壤厚度，探测地月空间环境等。2010年10月1日，嫦娥二号发射升空，获得世界上最清晰的七米分辨率全月球影像图和三维立体模型图。2013年12月2日，嫦娥三号发射成功，这是中国第一个月球软着陆的无人登月探测器。同月14日，嫦娥三号成功软着陆于月球与海西北部。2018年5月21日，嫦娥四号鹊桥号中继星发射升空，这是世界首颗运行于地月拉格朗日 L2 点的通信卫星。2018年12月8日，嫦娥四号探测器发射成功，开启了月球探测的新旅程。2020年11月24日，嫦娥五号发射成功。嫦娥五号是中国首个实施无人月面取样返回的月球探测器。2020年12月17日，嫦娥五号返回器携带月球样品，采用半弹道跳跃方式载入返回，在内蒙古四子王旗预定区域安全着陆，标志着中国首次地外天体采样返回任务圆满完成。中国探月的每一次成功实践都是一次逐梦前行。中国载人探月工程已经开始公开征集科学载荷方案，未来中国人的脚印会踏在月球上吗？2030年之前，中国人的脚印肯定会踏在月球上去，